近日看到杨紫转发低千林晒出的两人合照微博，并且评论表示终于让你请一顿了，而低千林后不客气的拆穿，你一顿都没请，请要脸面。从这个控户队来看，两人关系相当不错。对于这段友谊，杨紫评论道，认识老迪已经8年了，两人之间的友谊早已升级为巨轮了。PO 出的照片中，杨紫白剪刀手造型靠着老迪旁边，真的是又俏皮又亲密啊，既然关系好，那小猴子宣传香蜜怎么能少得了迪天林呢？和其他人一模二杂交三套路的方法不同，杨紫首先要诚挚的邀请老迪去看剧，并以美色我好看还是剧好看来让老迪发微博，这一招让他也没有任何办法。但是情商极高的迪天林在微博里宣传了新戏的同时，还艾特了邓伦，并且配了一张包贝尔的图，这一招同时宣传三人的操作给翟天林扳回了一分，两人斗智斗勇之间还斗起了嘴，气得杨紫在这条微博下评论，这就是你宣传三个人的原因，杨紫和迪天林的关系什么时候那么好的，12年的医学类影视剧新术，迪天林在剧里饰演有梦想有学历的帅气医生邓爱萍，杨紫则是这个医院里的一枚对工作热情的护士，一开始观众们也不磕这对 CP， 但磕了之后才知道杨紫的演技这么好，迪天林作为杨紫的老师第一次合作就是情侣 CP， 公然师生恋真是让人惊讶不已，迪天林真的是杨紫的大学老师吗？杨紫10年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表演系，而迪天林06年就从北影毕业了，而后考上了北影的博士研究生并担任老师，年纪上也仅仅相差5岁而已，但迪天林的学霸属性太过强大，同为演员年龄相差又不大，成为彼此之间的好友也是迟早的事情。别看杨紫和自己的老师迪天林能打成一片，他和其他的几个娱乐圈逗比之间也是激情满满，之前叫许巍周爸爸和张一山定制这个悲伤的位，他们在微博上你来我往的吐槽也是欢乐气息满满，不过这些铁哥们似乎都在控诉同一件事情，那就是杨紫未免也太坑了吧，不仅人迪天林请客吃饭还要让他先发微博，从而给自己一个吐槽他们以前都不请自己吃饭的理由。不过对比其他娱乐圈中的明星来说，网友们还是比较喜欢这个整日在朋友中插科打诨的杨紫，至少比其他的塑料姐妹花要有趣多了，杨紫混迹于铁哥们团里还游刃有余，也不知道张一山狄天林他们是受罪还是高兴啊，每天被杨紫坑饭还要被坑微博，这颗紫葡萄有点酸。